噔噔。七点。我在绕个蛇皮。哎，偷的是我的时间，不应该跟他绕的。你看现在这被他拖了很久时间了，现在街是在外面修的舒服。还好，这个人给机会了。哎呦，我难受了。卡了一下，要分神了。应该是个机械师，他在双修。被救了。好，娃娃的寻找木马，佣兵在补这台电机，魔术师回去修。早就应该锁匙了。现在节奏偏向他们那边了，被娃娃摸好了。然后还被那个先知偷掉了，带着弹射。插电机啊，先知没修，我现在修了，他这边要打针队了。魔术师修的，还差一台，不差了。差点玩翻车，还好他没救了。
修了。二挂的魔术师，托个传送。其实这把要不是他们失误，我这把已经输了。他不应该盖我这个板子。走四杀，他在开门。他在桥对面点的电机，他开终点肯定要时间，他打不开。五秒的加速，他要跑了。除非他胆子大，他跑起点去开门，不过那也不可能的事。因为这边没地方跑了，车在二号站，他只会往起点走。应该手撕了，其实这把算平的。如果换做别人的话，不应该。是吧？我直接去小木屋。炖蘑菇。我想去趟小木屋来着，我碰到一个魔术师。拼个球，交不交？亏的是你，不是我。把他球全逼出来，让他不要秒救。你交不交？够了。这个时候他肯定要摸这人皇机。结实来救。有的时候就应该出刀稳一点，差点又翻车了。打到十级就没了。
插个眼就走。上一来。 来不来救我？看他救谁？ 估计能压好，守黑妹吧。到处都有眼，他救不到。 这个魔术师是崩盘点，这个魔术师是要走个神机命位置，不行不行，有先知走不了。如果真的要走了就崩了，被先知看见了。哎，这谁？ 用命的修。 好好东西给你，来一个，那就不打了，空了两刀，还打个锤子。 没加速，那佣兵不修了，嫌烦。 二级隐身，下一个不认，但是这个先知极大可能吸的只鸟。你怎么跑了？没有用，你跑了，我也要过来给你丢个好东西。 交不交？救不到了，你还翻不到。
怎么还有人？嗯，啊，吸鸟了。 我就说嘛，他刚才那一下肯定吸了只鸟，然后现在就是黑妹跟着拖，拖个锤子，先把他丢倒，先把他打倒了，然后等个误认，不着急，现在没人修炼机，我不急。 快点死！然后这边有酱油浴，他们是修的不舒服的，他们肯定要走。我等会还要丢眼，可以了。 血呀！又是下一个误认，杀不死了。嗯。 是凑宝位去了，嗯，没了。他想救一救人，带了个球。啊。 魔术集装箱，这边应该调箱，擦个眼就知道了。佣兵告辞，抓一下魔术。 如果现在去抓魔术的话，不好开技能。
竟然不按套路出牌呢！还在探板子。 差一台电机，还真以为我不敢丢了。 说完了，很快，牛逼的大房。 贼差的一个地方，找枪不追，换人，有鸟，他还在带大船，追他就崩，去小木屋，小木屋前锋。 这么真实的吗？
你们开局都不修电机，我很绝望啊！先知真的怂，他现在才出来，他刚才都蹲着呢。那第一台亮的只有这条钥匙了。 这个鸟听不着，很自信啊！拼香水去。 今天非要打他一刀，不然这人不老实。 被咒术师摸好了，这人不出意外是秒救了。瓶香水。 这都 get 到，接着骗。 真累死他！等个隐身。嗯。 哎呀，这个迷之判定了。
跟他要是打了，后面一刀就后面就死了。还有球，还差两颗星，还有一个小时。 打黑妹的话，不锤他很亏的。我无所谓，我这边丢个眼睛，应该是先知。 看他交不交鸟，交鸟那我不打你了。 交不到了，当然开球不一定了。 刚刚那一波，我想去碰瓷的，结果撞到我了。
想往前走，那我就前在你前方插眼。前方飞了，僵尸有时间。能不能给我这个老年人也进金箱一砍三？哎，亮了亮了亮了，谁？我靠，我没看见啊。不亏。稳赚，佣兵打到一刀，血赚，那不是稳赚。玩大房啊，你跑啥？玩大房，对。哎呦，输了。看见他倒的位置了，贪不贪？不贪吧，这金枪不贪了，结石要起来了，起来了我就完了。想要吃的金枪不能贪，他要起来了我就难倒了。强是没怀表，让他救了。不保他吗？我有闪现。靠位，我靠！
发死该死的狙击刀！